机器如何代替人工轻松完成莴笋去皮？小小机器让豆子三天长成豆芽，成果能否得到大家认可？自动浪清机能否代替人工顺利完成工作？敬请收看我爱发明巧手创意园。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我爱发明，我是主持人丁西。我平时在家里呢很喜欢做饭啊，很多的朋友们呢都叫我丁小厨。丁小厨呢特别爱吃的一样蔬菜呢就是莴笋。这个莴笋呢怎么吃都行，但是这个莴笋皮削起来呀太费功夫了。你看，如果我们要用这个削皮刀来削呢，您瞧瞧，这根本不是那么回事儿啊，这个皮儿特别厚，而且呢中间还拉丝儿。那么还有一种办法，就是用这个水果刀这样削嘛。你看这个水果刀其实根本呢就削不到点儿上，它这个中间的这些纤维呢是削不掉的，而且呢深一刀浅一刀，你看我这一刀就深了。所以这个爱做饭的朋友啊，肯定也和我一样有着同样的心情，是不是啊？我们的发明人呢，给我们爱吃莴笋的朋友啊，设计一台轻松削莴笋的机器。您别说，还真有人发明出来了。我们赶紧啊，去看一看。俗话说，民以食为天，美食在中国人的生活里有着绝对重要的地位。简单的食材，不同的烹饪方式，就会有不一样的口感与味道。像莴笋，它价钱不贵，但营养丰富，是我们百姓日常餐桌上最常见的家常菜之一。发明人马子化发明项目多功能莴笋去皮机。炒莴笋得先去皮儿，莴笋好吃，皮儿不好削，去皮儿太麻烦，尤其是老一点的莴笋更难削，根儿上硬，尖儿上软，弄不好就削到手，削深了浪费莴笋肉，削浅了纤维留下太多，口感不好，咬不动，不深不浅的又不好掌握。好多次炒莴笋时，老马看到妻子被刀划到手，这让老马很内疚。这么多年他从没为妻子做过什么，他想他要是能为妻子做一台能削莴笋皮儿的工具就好了。老马在当地开了一家小型的零部件加工厂，接一些技术含量并不高的小零部件加工的散活。他跟工人们聊天时说了自己的想法，大伙儿一听觉得老马有心，大家都帮着他出主意。在聊天中，一个仿生手的想法给了他灵感，老马决定先做出来试试。说因为我们削莴笋的时候不要这个手一直在削嘛，我这个机器呢就是这个就是一个长的气缸，那就代替我们这个手一直在削的这个过程。这前面是一把刀，就是我们那个削的削皮刀，它这样，好，你要这个把，我就这样来回运动，就可以把莴笋皮给削掉了。第一代莴笋去皮机由高压气缸与削皮儿部分组成，削皮儿部分分为往返气缸和可伸缩刀具组成。气缸下方的弹簧结构使刀具在接触莴笋时能紧贴莴笋表面进行削皮儿。老马决定先来试试机器好不好用。他轻松地踩着脚踏板，刀片在气压缸的驱动下有规律地做着往返运动。老马用手轻轻地旋转莴笋，莴笋皮儿就被削干净了。试验过后效果不错，高兴的老马赶紧去小区给大家削莴笋皮儿。在靠近门口的地方选择了一块空地，把机器放在这里。一番忙活后机器准备好了，小区里看热闹的人还挺多，大家都很好奇这个铁架子能干什么，还带了个半人高的气缸，看起来挺奇怪，大家都在议论。见大家都凑了过来，老马借机开动机器削起莴笋皮来，他削得很得意。大家头一次见到这种削皮方法，很新奇，也在一旁乐呵起来。
大家见状都想跟老马的这个机器比试比试，一人五根莴笋，一比速度，二比削皮的质量。比赛开始了，几位大姐削皮的速度有快有慢，方法也各不相同，机器却按照老马踩踏板的速度有条不紊地削着皮儿，动作看起来很有节奏，就是感觉慢了点儿。很快大姐们削好了自己的莴笋，而机器还没有完成它的任务。机器削皮儿效果不好，她看着眼前的机器不知怎么办。一天，一则新闻引起了老马的注意，大量莴笋卖不出去，烂在地里，这让菜农很头疼。他们寄希望于副食品加工厂把莴笋做成各种副食品，那样的话采购量大，他们也就不愁卖不出去了。但任何加工成副食品的莴笋都得先去皮儿，人工削皮儿难度大，效率低，没有办法自己一根一根去削。老马看到这里，一个大胆的想法出现了，最初为妻子做的莴笋去皮机，如果能够改进拿去给菜农用也是不错的。第二代机器的外形与结构完全不同于第一代莴笋去皮机，它安装了传送带和多刀片的环形弹簧刀头，莴笋通过传送带直接进入环形刀头，一下就能将莴笋周围的皮儿削干净。第二代机器在速度上提升很多，削好的莴笋很快就从机器里出来了。老马对这一次的机器很满意，他想既然是为了市场而生产的机器，就应该拿到市场上去，先给菜摊的摊主削莴笋皮儿试一试，只有人家说好用才算是成功。随后老马把新机器拉到了市场，老马的机器引来了不少围观的群众，大家都很好奇，仔细研究着机器的结构，这大机器是怎么削皮儿的，速度又如何，质量好不好不知道，它肉薄又厚，这个东西细，机器可能质量上应该没有个人工好吧。我们提议让五位摊主和老马的机器同时削皮儿，看谁削得快削得好。比赛开始了，双方削起莴笋来都是一点不含糊。先看人工队这边，摊主们娴熟地舞动着手上的刀，因为经常给顾客削莴笋，速度那叫一个快，大家干得十分起劲儿。就在大家看得起劲儿时，机器队突然停了下来，原来是机器卡皮儿了。老马清理了一下，启动机器继续比赛。机器削皮儿速度飞快，一眨眼的功夫，削皮儿的整个过程就完成了。现场的群众被这速度惊呆了，真快呀！人工队看着机器运转的速度，心里着急得很，看来想赢过机器队可不容易。摊主们的手都渐渐酸了，速度明显降了下来。就在人工队失去信心的时候，意外发生了，机器再一次停了下来。老马关掉机器，发现一些莴笋片缠到了刀片上，刀子动不了，这才致使机器总是停机。那边摊主们见机器罢工了，乘胜追击，他们飞快舞动着手里的刀。既然是比赛，大家都有想赢的心理。老马那边捣鼓了一会儿机器，但始终不能正常运转，我们终止了比赛。这一次摊主们用手削的办法战胜了老马的机器，老马带着机器回了家。机器的接连失败给了老马沉重的打击，他内心这一刻充满了挫败感。老母亲给了儿子鼓励，家里人的理解和支持给了老马新的动力。老马没有选择放弃，在他的坚持努力下找到了机器失败的原因，老马的第三代机器做出来了。试验了一番，这次机器连续削皮儿很顺利，没有出现卡皮儿的现象。老马觉得这次应该行了，他决定拉着机器去家附近的学校试试。这所学校有3000多师生，食堂每次给学生做莴笋炒菜时，需要10多位师傅同时削皮儿，实在是费劲儿。见到这么一个大家伙，学生和老师们也都围了上来，好奇地打量着这台机器。
老马决定用他新做出来的机器和师傅们进行一场削莴笋的比拼。一听说要比赛，学生和师傅们都来了兴致。面对强大的人工队，老马心中还是有些许的担忧。他不知道今天的机器表现效果会怎样，会不会像上次一样临时出现故障。为了验证这台新机器，这场比赛还是很有必要的。厨师们准备好了莴笋，比赛即将开始。两队做着赛前的准备工作，学生们也在为支持的一方打气加油。比赛开始了，厨师队这边的师傅们一个个都是削皮能手，为了打败机器，他们都顾不上说话了。再看老马这边，削好的莴笋出来了，学生们很是好奇。原本站在人工队这边的学生也跑到了老马这面，老马可是获得了不少人气。这次的机器没有出现卡皮儿，速度也快，以至于给莴笋去头的工人们都有些手忙脚乱了，已经出现了供不上机器削皮儿的情况。比赛到一半，两队有了明显的差距，人工队十人同时开工，最快的十几秒就削好了一根，最慢的也不过30秒，人工队一分钟至少削去了20根莴笋。而老马的机器这边，虽然削皮儿的速度飞快，但是莴笋去头的速度却跟不上来。工人们不仅要把莴笋头去掉，而且还要削成锥形，以便送入机器。如此一来，耽误了大量时间。加上连续工作下，每削完一根莴笋，老马要用气枪清除刀口的笋皮儿，削皮儿的速度就明显慢下来。就在这时，人工队这面已经完成了削皮工作，而老马这面还没有完成。比赛结束了，老师和学生们都渐渐散去，老马待在他的机器旁边，真是爬过一座山，越过一道岭，眼前又来一座山。想干成一件事儿真不容易。第三代机器的失败给了老马沉重的打击，但他依然没有放弃。他知道他的机器距离成功只有一小步了，他一定要扛过去。老马回到他空旷的厂房，他的身影显得格外瘦小，但他却并不孤单。他找出机器失败的原因，重新研究。这次他采用气缸加弹簧同时控制刀口的结构，使刀片削皮匀称，减少浪费，增加了弹簧的数量长度，降低了拉力，不易给莴笋造成伤害。采用微电子技术，使机器刀口自动粘合，启动高压气枪完成刀口的清洁。之前人工削头太慢，他重新装置了一个外挂的削莴笋头的装置，一定程度上提高了效率。通过一步步的努力改进，全新第四代机器终于做出来了。这一次，老马想去一家莴笋加工厂，跟工人们进行一场公平公开的比赛。老马选择的这家副食品加工厂主要以莴笋为原料，这里工作的工人也都有多年的削笋经验，并且老马这次要挑战新的高度，他的一台机器对阵20个人，人工队20人，老马的机器队3人，由一人削莴笋头，老马亲自喂料，妻子在一旁协助。为了加大比赛难度，大家为双方各准备100千克的莴笋，这些莴笋的大小、长短、老嫩都不一致。到底谁能又快又好的削好莴笋呢？比赛开始了，整个现场非常热闹。老马要证明自己的发明，大姐们也要守住削皮能手的光荣称号，拼尽全力削得不分上下。前来观战的群众看得起劲儿，忍不住给两队加油。就在大家继续为老马加油的时候，疲倦的大姐们似乎有点坐不住了。莴笋飞快地被机器削好，大姐们看的竟然忘记了自己的比赛，一个个显得有些惊讶。机器继续保持高速削笋的劲头，没多久，老马这边100千克的莴笋就削好了。经过检查，机器队完胜。功夫不负有心人，今天老马的机器以绝对的优势战胜了莴笋加工厂的削皮能手，他赢得了认可和尊敬，这是他
最开心的。马子化发明的多功能莴笋去皮机，经过四次大的改进，从第一代仿生手的削皮方式，过渡到环形组合刀片的削皮方式，得到了一次性削皮的效果。从纯弹簧刀片结构到纯气钢结构，到最后的气钢弹簧混合刀片结构，使削皮的质量得到提升。另外，微电子控制技术的加入，大大的节省了人工，提高了效率。豆芽清新爽口，深受大家喜爱，而且这个豆芽的营养价值非常高。有的时候就会想到说自己在家里呢去发豆芽，这个有经验的阿姨呢就告诉我了，这个小丁啊，发豆芽可不是你想的这么简单呢。首先呢是要挑选个头饱满的豆子，不能够有坏的。其次呢要将豆子清洗干净了，既要控制温度，又要定时呢给豆芽换水。这中间哪一道工序出了问题，都会影响豆芽的生长。豆芽如果长得不好呢，就会影响豆芽的口感。那么究竟有没有一台可以帮助我们发豆芽的机器好帮手呢？我们接着往下看。一粒粒圆润饱满的豆子，周身散发着稚嫩的光泽，在流光飞舞里，它们的身体渐渐舒展，终于成为晶莹洁白、外观修长的豆芽，好似一个个碧玉年华的姑娘。优质的豆芽芽身挺直，根须完整，光泽洁白。同时，豆芽也是餐桌上的常客，清新爽口，老少皆宜，十分受到老百姓们的喜爱。那么美味的豆芽到底是怎样长成的？在当今快节奏的城市生活中，是否还有人在自己家里发豆芽呢？都经常吃。哦，那您一般吃豆芽，咱们是在市场上买还是自己在家发呀？在市场上买，自己在家发的。哦，您是自己在家发的。对对对对对。您方不方便带我看看您发的那个豆芽呀？这样啊。啊，那你去我家看一下吧。哎，好。于是记者跟随大姐来到家里，打算看一看豆芽到底是怎样发出来的。我拿豆芽给你看一下。哎，好。哦，是这样的。对对对，还可以吧。这个是发了得有几天的呀？这个三天多了。三天多。对对对。大姐，您这个豆芽是怎么发出来的？我现在给你演示一下。哎，好，爸，好。大姐将豆芽筐取来，接着拿来一包绿豆，尽数倒进筐里。原来发豆芽并不是一件简单的事儿，它需要先将豆子清洗，并将质量较差的挑出，这样才能够保证豆芽的质量。于是大姐开始精心地对豆子进行挑选，并不断加入清水清洗。接下来大姐给记者展示了给豆芽淋水的过程。一天就差不多要淋个六七次这样的。淋水淋的次数不够多的话会怎么样呢？那长出来豆芽可能就没那么好。那这么来说的话，淋水是一项非常重要的程序，就是一定要经常去淋水的。那当然。通过大姐的讲解，记者才知道，原来发豆芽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情，步骤也十分琐碎。那么，有没有一台机器可以代替人工，发出健康美味的豆芽呢？发明人林真胜发明项目全自动家用豆芽机。林真胜的家乡在广东省揭阳市，大学毕业后与多年好友共同经营一家公司。然而陆续出现的毒豆芽报道让林真胜的心再也不能够平静。林真胜首先对豆芽生长的原理进行了研究，他发现只要按照传统发豆芽的原理，在机器内部安装一个自动定时喷水的设备，就能够省去人工，使豆芽自然生长。于是说干就干，林真胜开始全力以赴搞起了自己理想中的豆芽机。终于经过了不断努力，他的第一代豆芽机诞生了。全自动豆芽机采用一个自动喷水装置代替人工给豆芽淋水，并且在豆格上打了若干小孔，使水能够通过小孔流回装水槽，从而实现水的自动循环。
前曾经拜访过一位大姐啊，她自己发的豆芽发的特别好，但是她就提出了一个问题，她说每天自己去淋水，这样非常的麻烦。对，那您这个要是能把豆芽发的好的话，那就完全可以去解决她这个问题了。对，这肯定的。那我看既然您这么自信的话，要不咱们就跟她去比一比。哦，可以啊。接着林真胜满怀信心的跟随记者来到了大姐家。这回给您带来一机器，您看看。而且我们林师傅说了，他这个机器发的比您自己手工发的要好，是吧？那我看一下这个机器啊。我看这么小的豆芽机应该发不出什么豆芽吧。我的机器肯定可以发的比你好，你信不信我？我有点不信。那你不懂。我不懂，我还能发出这么好的豆芽出来？你看看我这豆芽发的。二位就别吵了，都觉得自己豆芽发的好，那咱们这样吧，咱们就比一比。行吧。没问题啊，没问题，没问题，一点问题都没有。大姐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小机器十分怀疑，她不相信这豆芽机能够发出豆芽，而林真胜面对大姐毫不客气的质疑，心中也或多或少有些恼火，因此两人都全力以赴参与这场比赛。首先二人同时将豆子装入自己准备的容器中，接下来二人用各自的办法将豆子精心筛选了一遍，随后林真胜将装满豆子的豆格平稳地装入豆桶，并倒入打好的水。大姐自然也不甘落后，与林真胜保持着同样的速度。然而接下来就在林真胜的机器全部安装完毕开始工作的时候，大姐却明显落后了。我搞好了，你还没搞好啊？我搞好了，你看。你这是在发芽还是在干嘛？我现在是在泡啊，先泡一下，把那些不好的挑出来了。你还要泡？我们都不用泡都可以啊。我这很快的，我泡一下，这样便发嘛。接下来的七天，林真胜的机器可以自动为豆芽淋水，而大姐则需要每天定时给豆芽换水，并精心照料，十分辛苦。但是大姐坚持认为，一分耕耘，一分收获，自己的辛勤劳动一定会得到满意的成果。在等待的时间里，林真胜过得并不轻松。他很害怕自己的机器会失败。时间一天天过去，大姐和林真胜的豆芽都渐渐成熟了。到了第七天，林真胜跟随记者再次来到大姐家。来，我打开给你们看一下。那我看看，发的也不错啊。看大姐挺好发的，大姐这发的还不错啊。这个挺粗的，然后。也挺白嫩的这个。大姐发的还不错。很好，这是真正的豆芽。看一看林师傅豆芽怎么样。哎呀，发也是发出来了。哎呦，这么长。林师傅您这豆芽我怎么觉得这个有点长呢？长一点，是有点长了。来看大姐的那个，大姐这个就是感觉比她那个粗壮一些。是粗壮的。没有想到林真胜的豆芽长得又细又长，远远不及大姐的豆芽粗壮水嫩。不仅如此，记者还发现林真胜的豆芽长得杂乱不堪，胜负已定，林真胜却依旧不肯认输。林真胜坚信自己的豆芽口感不会比大姐的差，但在大姐眼里，林真胜的豆芽已经输给了自己。记者提议两种豆芽都炒一盘菜尝尝口感，事实胜于雄辩，很快两盘豆芽全部出锅了。我们先品尝了大姐的豆芽，豆芽味道浓，口感也很脆。接着我们又品尝了林真胜的豆芽。林真胜品尝完自己的豆芽后并没有任何表现，而大姐却频频摇头。这场比赛林真胜失败了，大姐和记者都没有认可她的豆芽。林真胜虽然也承认自己这一次的失败，但依旧有些不服气。回去之后，林真胜又一头扎进了他的办公室，继续琢磨起他的豆芽机来。此时的林真胜全凭一股子不服输的倔劲，硬是要坚持实现自己的发明。这台豆芽机几乎成为了他生活的全部。终于，他的第二代豆芽机诞生了。原来上一次是林真胜的豆芽长得杂乱无章的罪魁祸首是机器里边的豆格。圆孔状的豆格不仅无法抓牢豆芽的根，并且会使水难以外流而导致豆芽烂掉。
因此这一次林真胜将豆格改为了长条形，并在机器中加装了加热体自动加温，使豆芽生长速度加快，3天就能发出豆芽。为了证明自己的机器，林真胜这次主动提出要与大姐再比一比，他相信这一次他的机器一定会胜出。这次我们就想我们在3天之内就要把豆芽发出来，而且长的豆芽会比上次要粗壮一点。3天？对，3天就可以把它发出来。别吹牛，这得夸大其词，3天可以把豆芽长出来哦。我们试一下，比一下。比就比嘛，那我们现在开始，我去拿豆子过来了。好。大姐无论如何也不相信林真胜的机器能3天发出豆芽，面对林真胜的挑战，大姐决定再比试一次。很快，二人的准备工作都做好了。我们等到3天后来看最终的比赛结果。3天很快就过去了，林真胜相信这一次一定可以给大姐一个惊喜，也一定能够在大姐面前扬眉吐气了。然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豆芽长得像草一样茂盛，根也长成了红色。真的跟草一样的，还红彤彤的。这个没想到惊喜变成了惊吓，随之而来的便是大姐的嘲讽。面对长出一片杂草的豆芽机，此时的林真胜无言以对。说你的豆芽了，真的是，你也别再弄了，你也回去做点其他事吧，你别再搞这些东西了。他知道这一次他彻底失败了，所有的心血也彻底付诸东流了。你看你现在你这豆芽长得，你看一看。不过我确实是3天就发出来了。你发出来你能吃吗？你自己看一下呀。你看我这个可以吃了，我马上可以炒着吃了。回去的路上，林真胜捧着自己的豆芽机一句话都没说，他摔碎了自己苦心研究的豆芽机。林真胜似乎将所有的难过与愤怒都发泄了出来，然而这一地的碎片对于林真胜来说，破碎的不仅是自己的发明，更是他日复一日的努力和坚持。经过了一番挣扎，林真胜终于想清楚了，原来最可怕的并不是失败，而是从此他对自己和自己的豆芽机失去的信心。于是他又一次回到了办公室。当林真胜将机器的各部分零件拆下来仔细研究之后，他终于找到了问题所在。原来豆芽疯长的原因是机器里的加热体出了问题，要让豆芽快速生长，不能依靠单纯的加温，而是要让机器有效地控制水的温度，使豆芽在一个最适宜的环境下成长。经过了一番尝试，林真胜终于将第3代豆芽机安装成功了。林真胜的第3代豆芽机在机器底部增加一个控温系统，使豆芽机内水的温度始终保持在28摄氏度左右，这样就能让豆子在最适宜的环境下生长。3天时间长成豆芽。我们再一次来到大姐家，准备再和大姐来一次比试。正事不做，都跟你说了几次了，你怎么还弄这个呀？对，孩子们又跑来了。你相信我一次。我不是相不相信的问题，你看你前2次豆芽长得又细又长的，然后又发烂了。你再给我一次机会试一下。虽然大姐对林真胜的机器已经失望透顶，但是面对执着的林真胜，她还是答应跟林真胜再比试一次。对，那有3、4天了。3、4天了，对，有3、4天。3、4天，你这个要发7天，那我这个发3天就可以完成，那到时候我们可以同时完成。你3天就搞得定？我现在3天就可以发好。这一次，大姐拿出家里现有的一筐豆芽来跟林真胜比赛，在她看来，林真胜的豆芽机是绝对发不出豆芽的。她之所以还接受林真胜的挑战，是因为眼前的这个小伙子太执着了，让他实在无法拒绝。很快，林真胜的准备工作就全部结束。第二天，大姐来检查林真胜的豆芽机，却发现这一次机器里的豆芽长势极好，芽身粗壮水嫩，这让大姐有些着急了，赶紧去看自己的豆芽。
结果他发现自己的豆芽不仅外观有些弯曲，并且质感上远不及机器里边的豆芽水嫩光滑。另一边，林真胜并不知道机器的情况，又不好意思登门询问，只好一个人暗自担心。他知道自己这一次不能够再失败了，因为他已经花光了自己的积蓄，再也没有能力对豆芽机进行投资改进了。煎熬的三天终于过去了，我们一同前往大姐家来看看豆芽的成长情况。我们先检查大姐的豆芽，由于经常翻动，豆芽明显不及上一次。看感觉，哎呀，先和刘师傅发这个，这感觉还不错哈，还挺水嫩的。这次发的确实还不错。这次大姐的豆芽在外观上输给了林真胜，但是他依旧提出了一个疑问。这个好看是好看，不知道口感如何。咱们就炒两个菜，咱们尝一尝。这次一定会比你那个好吃的。为了公平起见，这一次我们打算将大姐和林真胜的豆芽分别炒一个菜，然后请周围的邻居品尝一下。然后那咱们这个现在这个是咱们林师傅的菜，那个是我们大姐做出来的菜，咱们让邻居尝一尝，看看谁的菜好吃。好，让大家评价一下。好好好，走。我们端着菜首先来到了隔壁，大姐仔细品尝了两种豆芽，而林真胜站在一旁看着大姐，十分紧张。最终，大姐选择了林真胜的豆芽，这让林真胜的心里顿时轻松了许多。接着，我们来到了另一家，这位阿姨首先品尝了大姐的豆芽，接着阿姨又品尝了林真胜的豆芽。阿姨并没有品尝出两种豆芽有什么区别。豆芽机的优异表现不仅得到了大姐的认可，也获得了邻居们的好评。看样子林真胜的机器这一次的确可以取代人工，发出适合大家口味的豆芽。茶叶我们都知道因产地制作工艺不同呢，茶呢也会分为很多的品种，比如我们最常听说的红茶、绿茶、乌龙茶等等等等。说到乌龙茶呀，它跟一般的茶呢做法有些不同，一般的茶呀采摘晾晒之后呢是烘烤和炒制，而乌龙茶当中呢有一条很重要的环节啊，叫做浪青，这其实呢就是让茶叶互相的碰撞，碰撞的越充分，时间越长，这茶做好之后啊，喝起来呢就越香。我们的发明人发明了一台茶叶的浪青机，那么究竟这台机器如何来帮助我们工作呢？我们赶紧啊去看一看。人间最美四月天，我们来到了广东省凤凰镇的乌东山茶区，在海拔1000米的茶山上，到处都是茶园。这个时节是茶农们最为忙碌的时刻，同时也是他们最为喜悦的丰收时刻。我们跟随记者到茶园里看一看。这是您家的茶园啊？是啊。哦，你们家有多少茶园？多少亩啊？那差不多要100亩。100亩茶园啊？是啊。这有多少人在这采茶？80多个。80多个人。现在在80多个在这里采茶。哦，你们每天几点来采茶呀？10点吧。10点，早上10点吧。那10点采的茶做起来比较香嘛，那太早采做制起来也不会那么香。为什么？因为早上没有阳光吗？那10点呢，阳光出来了，采的茶比较好。哦，那你这一天也要采好几个小时啊？差不多8个小时啊。8个小时都在山上。嗯。那累吗？累，有点累，但是那个制茶才累呀、才辛苦。就是说采茶也辛苦啊，但制茶比采茶还累。制茶还比采茶辛苦。听茶园主人说，制作茶叶比采摘茶叶更辛苦。可是我们看到眼前这漫山遍野的茶园，不禁产生了好奇，难不成制作茶叶的工序会比在山上一片一片的采摘还要繁琐和劳累吗？带着好奇，我们跟着大姐一起去了解一下真相。刚采摘回来的茶叶要平铺在地上进行晾晒，使茶叶适度失水，从而进行下一步更为重要的工作——碰青。哎，师傅，你现在是正在碰青是吗？对。
共青它主要是起一个什么作用？共青是单重香气形成的关键工序。那么它的做法呢，是双手捧起茶叶，上下抖动，使这个茶叶的叶缘细胞呢产生摩擦，起到一个发酵的作用。我觉得我看着它不复杂呀，很简单操作起来。不复杂，那这个要求这个手呢要轻柔，来确保每个茶都有碰到。由于茶叶的枝干和叶片里含水量不同，所以要进行碰青，也就是所谓的浪青工作。通过不断的手工翻转，使茶叶相互碰撞，以便二者的含水量达到平衡。通过这一道工序，才能使茶叶散发出更柔和的香味。这也是做乌龙茶最独特的一步。记者经过尝试发现，要想做好浪青这一步，还真的是不容易。既要控制力度，又要保证茶叶碰撞均匀。标准的浪青可以促使茶叶发酵，使茶叶的边缘变成朱红色，而发出浓烈的花香。这个过程也是形成乌龙茶色香味的关键所在。不规则的浪青则会使茶叶叶片整个发红，受到破坏的茶叶也只能作废处理。听说有人发明了一台可以代替人工浪青的机器，我们决定去一探究竟。发明人文福平，发明项目茶叶浪青机。发明人文福平出生在广东省潮安县，他家世代以种植茶叶为生，但是每年在茶叶碰青的工序上都要雇佣大量人力来帮忙。文福平为了改变这种状况，决定自己开动脑筋研究一台茶叶浪青机。有了家人的支持，经过多年的苦心研究，第一代茶叶浪青机就发明出来了。这个全部都运转了。那茶叶是放到茶叶放在这里，放在这里下去，上面可以站人来剪掉那个老树叶，然后传送到这机械手，机械手就浪下去搞。下去就在那个筛子可以自动搞定的。等于说这个部分就代替了人的手在抖动。文福平发明的茶叶浪青机需要先将茶叶倾倒在机器的传输带上，传输带将茶叶缓慢输送，掉落在前方的机械手位置。机械手模仿人手工操作翻动茶叶的方式，通过往复振动使茶叶相互碰撞，从而完成浪青的工作。试验之后看起来效果还不错，就是不知道速度怎么样。茶厂的师傅提出让自己工厂的工人与文福平的机器比试比试，看看究竟这机器能抵得上多少人工师傅。文福平答应了。第一代机器的首次登场就展示出自己的独特本领，连茶厂的文师傅都给予了肯定。可是这台浪青机要想在这盛产茶叶的茶乡大显身手，可不是一次小演示就能说服大伙的。这一天，文师傅精挑细选了四名浪青能手来和机器一较高低。大家都很有信心，觉得自己可以赢得这场比赛。人工队和机器队各两架茶，哪一队先完成，质量又好，即为获胜。我们拭目以待。比赛开始，人工队和浪青机就同时加快马力，准备在这场比赛中展示出最好的本领。茶叶浪青时，不仅需要掌握翻动茶叶的手劲大小，还需要在翻动的同时注意挑选出干枯的枝叶，以免混杂在一起破坏茶叶成品的口感。茶叶浪青机在工作时同样需要注意这个问题。文福平抓紧茶叶在传输带上停留的时间，迅速地挑选着。浪青机的速度果然更快一些，不一会儿已经制作完了两盘茶叶。可是正当机器加足马力继续超越人工时，文福平却突然让浪青机停了下来。虽然浪青机停了，可人工师傅丝毫没有松懈，
轻松地翻动着手里的茶叶。文福平赶紧检查机器，原来浪琴机是由于电机转速过慢，导致了茶叶都集中掉落在机械手部位，无法均匀地完成浪琴。文福平只好拆卸掉机械手上的胶皮外套，加大机械手间距，重新投入到比赛中。现在好了。好，我看已经做好两盘了啊。嗯。加油啊，不能松懈，人家机器这个。加油啊，加油！一赶上来，人工队的速度就比咱们快了。嗯。随着比赛时间越来越长，人工队逐渐显露出疲惫的状态。但是为了保证茶叶的色香味，他们仍然没有放松手部操作浪琴的过程。天色渐暗，比赛也接近了尾声。文师傅，我们这边完成了，已经完成了。啊，对对对，这边停一下吧，停一下，停一下，人家这边已经弄完了。就在这时，人工队率先叫停了。经过对浪琴后的茶叶进行检查，机器浪琴后的茶叶并没有得到文师傅的认可。我看刚才就是咱们这边效率要稍慢一点，也是有慢一点的，而且这个粗枝啊、老叶啊也没有人家那边剪得多呀。对，没有我们剪得多，你看我们剪的那两边，两边都是，它这个机器还要改进，不然不行。第一代机器不仅在速度上落后人工，而且对于枯老枝叶的筛检也没有人工队精细，比赛只能以失败谢幕。茶叶的口感定是和手工的相差甚远，文福平针对之前机器出现的问题，很快将第二代浪琴机改进好了。他将传输带尾部放低并且加长，这样一来就有了更多的时间来挑拣枯老枝叶。看来这一次文福平对于自己改进后的第二代茶叶浪琴机很有信心，刚做好就抬到了文师傅的工厂来测试。看着女工们敏捷的动作，已经可以熟练掌握机器的浪琴方法了。文师傅对浪琴机很满意，要求先把机器留下来试用一段时间，提高工厂的工作效率。文福平本想着自己终于可以在家享受生活了，但这一天他突然接到文师傅的一通电话，说是机器有了问题。文福平慌张赶去了解情况，原来是浪琴机制作出来的茶叶质量不好，口感又涩，收购回去的茶叶没人买，遭到了质疑。连续的两次失败让文福平也深深地意识到，这机器不仅仅是要能够浪琴，更重要的是一定要保证茶叶的口感，他只好重新开始研究。文福平改进后的第三代茶叶浪琴机将机械手增加为四组，提高了抖动强度，同时增加了阶梯式的传输带。当茶叶被输送到阶梯上，传输带倾斜于平面时，堆积在阶梯上多余的茶叶就会自动掉落，从而使茶叶浪琴均匀，保证了茶叶的香味。为了重新获得茶厂文师傅的信任，这次文福平亲自上门去邀请文师傅来试试自己的机器。对于上一次机器给自己带来的损失，文师傅拒绝了他的请求。经过记者与文福平的软磨硬泡，文师傅终于同意了。嗯，但是还是要试一下，这个不知道好不好，这个要试一下。嗯，好啊，嗯，先开机试试看吧。嗯，好。文福平很珍惜这次演示的机会，希望改进后的机器能让文师傅感受到更好的效果。茶叶倒在传输带上，原本堆积在一起的茶叶经过带有挡板的阶梯，多余的部分都自动掉落下来，增加的机械手也可以多次反复地使茶叶碰撞，均匀地完成浪琴工作。
文师傅看过后觉得这一次的质量的确比前两次好了很多，可是要想看出机器到底好不好，还要用比赛来证明。为了检验效果，文师傅这次邀请来十位浪青高手来和浪青机进行一次终极对决。现场到来的很多乡亲第一次见到这样的机器，都好奇地上来围观。十位人工师傅都有着十几年以上的浪青经验，信心十足。文福平也对自己的新机器势在必得。比赛开始了，这场终极对决，我们给双方各准备了28盘茶叶。我们首先要比较哪一边能更快地完成浪青。更重要的是，在比赛结束后，用同样的炒茶工艺，把两种浪青后的茶叶制作出来，再让大伙儿来品尝。这机器浪青和手工浪青，到底有没有区别？文福平已经可以放心地让机器自己工作了。此时，在另一边的文师傅也忍不住将脚步挪向了机器的一边。现场的十位浪青高手面对一台机器，丝毫没有怯场。虽然长时间保持同一个姿势会累一些，但是他们手指依然灵活。茶叶通过这样一翻一落的过程，慢慢改变着自身的水分和香气。比赛渐渐接近尾声。这边差不多了是吧？好了，停机吧。机器队率先叫停了比赛，看来这一次机器队在速度上已经战胜了人工队。但人工队的师傅觉得，虽然机器速度快，但口感不一定比自己的好，比赛的结果要在试过口感之后才能分出胜负。在完成浪青的工序后，还要经过炒青、揉捻和烘焙的过程，才能最终将茶叶盛在杯中供人品尝。最后，我们对双方的茶叶采用一模一样的制作方式，目的就是看看不同的浪青方式冲泡出来的茶叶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文师傅这次专门邀请到当地对茶文化有深入研究的前辈和同伴，用专业的冲泡方式让乌龙茶散发出其浓厚馥郁、滋味醇厚和鲜爽回甘的独特魅力，然后让大家现场品尝。俗话说，绿茶三泡为最佳，乌龙茶七泡有余香。面对两种不同浪青后的茶叶，大家到底能不能品味出二者细微的差别？这个比较好点点。我只能用这个。经过大家的品尝，在口感的比拼上，两边最终打成平手。但机器队的效率远远高过人工，文福平的机器也得到了大家的认可。谢谢你啊，那帮我厂里解决了个人工啊。人力啊，节省了那个工资，降低了我那个生产的茶叶成本啊，谢谢你，谢谢你。好了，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了，欢迎大家关注我爱发明的官方网站和新浪微博，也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科教频道其他精彩节目。我是丁西，下期节目再见。机甲英雄大变身，巧思妙想来帮忙。这里有开山凿石的铁甲力士，有让古建筑躲避火灾的隐形妙计，还有让旧电线变废为宝的金剪刀。看发明人如何用创意破解生活中的难题，敬请收看我爱发明机甲变变变一。